故宫呢，来豪芒雕刻馆拍了一支中华文化在台湾。那这一支的内容主要就是讲故宫里面的一些前卫的工法。多宝格里面有所谓的橄榄籽就是和州蓟，还有什么翠玉白菜，这些都是早期工匠精致的工法作品。那故宫呢，它三月的时候要推出一系列的教育的那个影片那把这支文化的新传呢从大陆呢到台湾来，台湾呢我接续到这支文化一直的研究，把它新传出来。铅笔尖上面呢有一粒吃饭的米，这粒米营养人类今年呢2019猪年雕了三只小猪每只小猪呢只有一毫米而已几乎像灰尘一样，用了三个月的时间完成。完成三只小猪的故事呢，就是告诉小朋友做事要踏踏实实的一切就会美好。新的一年这样子要踏实过年这样子。对，踏实过年，然后那个像家人一样要团结这是一个吉祥的年。我们现在看的这是台湾的橄榄籽，大陆叫核桃。那这个橄榄核呢，要上面刻一部船出来，有十个人在泛舟的情形，有的看水，有的看天，有的聊天那有的看书，有的喝茶每个人表情都很生动，栩栩如生。这是中华文化经典之美在台湾。我把它新传出来。